有關免針紙司法覆核的裁決，我知道大家都很關心政府是怎樣去跟進之後的工作的。我可以告訴大家，我們會很快有決定。我是很多謝醫務及衛生局和律政司的同事在過去幾天是很努力地做了大量的分析，但有幾個原則我必須強調的。第一就是政府做事一直是依法行事。第二是政府是有責任確保我們的公共健康是得到有效和迅速的保護。第三是在政府行事的時候一定會是基於一個穩固的法律基礎去進行的。第四，對於任何涉嫌違反法律的行為又或者違反專業操守的行為，政府是會追究他們的責任的。